嗯，小姐姐，你别吃了。你家鸡爪怎么卖的？咱家这鸡爪99米啊，1包250克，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、6包、7包、8包。给我双击加关注的，我再加上2包，然后再加上1包，满满的一大箱，总共11包，而且包邮到家哟。